11室的同学，然后我们有关于科学创意思考这门课 DXC 的活动。那我们这一组呢是想要研究说我们南科园区的交通问题。那我们在透过问卷以及实际的访谈，我们透过整理以下意见之后，然后我们有两个行动。那第一个行动呢，我们是直接向学校反映说能否就是增加 U bike 来让我们学生能在学校以及火车站之间的活动。那目前呢，我们收到的结果是说，市政府已经研议要在校门口旁边的巴士站旁边要增设 U bike，所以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然后我们后来呢，还有选择就是我们可以增加巡巴的时间点，但是因为我们在研究发现就是有高度的重叠性的时段，所以目前我们是打算以用现有的时段去改善我们交通的现况。所以希望我们可以从现在的状况去改善更多的问题。谢谢大家。